辛苦了，方大队长。马汉山找到了没有？在门外。方大队长，快坐下，先喝口茶。还不进来？到哪儿去了？我不调粮去了吗？调到了吗？调到一部分。坐吧。民调会成立了3个月，财政部中央银行的拨款也拨给你们了，现在才去调粮，去哪儿调粮啊？粮食在哪里？回答我问题。什么？你问粮食啊？粮食在我手里，你拿去吧。看文件，大家都请看看文件。这样子对抗政府，该按哪一条处置？不用看，杜总稽查。党国的法令里没有砍首长这一条，南京特种刑事法庭也不砍首长，只砍头。7月6号，我是先砍了侯俊堂的头，才来北平的。马汉山，75学潮是因为北平民调会没有给东北学生发粮造成的。前天我们来了，昨天你还没发粮，今天又酿成更大的学潮。现在我提议，以5人小组的名义向南京报告，就地免去马汉山所有职务，送交南京特种刑事法庭审讯。息怒，息怒，息怒，息怒！曾督察，我是管这条线的，情况比较清楚。4月成立民事调配委员会以来，我们遇到了许多难处啊，北平就更不用说了。马汉山局长出任北平民事调配委员会副主任，工作还是尽力的嘛。杜总稽查，这个我们来北平是来调查的，是来解决问题的，北平的工作还得靠他们去做呀。所以我不赞成曾督察的提议。马委员，那就请你到马副主任的手里去拿粮食。你这什么意思啊？赶紧把那爪子收了，找死也不是这么个找法。曾可达这时将目光转向了崔中实。其实，在打击马汉山气焰时，他的目光从来就没有忘记观察崔中实。马汉山今天如此狗急跳墙，显然是仗着背后有十分复杂的原因。这个原因就是牵涉到最上层财团的经济利益。何以昨天方不停在，马汉山十分老实，今天崔中实来了，他却一反常态。方大队长，你是在什么地方找到马汉山的？北平的路我也不熟，那条街叫什么名？前门外，这是我民调会用火车运粮的地方吗？你是在那儿找到他的吗？他说是就应该是吧。哎呀，真是说心里话啊，像方大队长这样的通情达理、工作认真负责的人，我民调会会积极配合你的工作。北平上百万的苦难同胞，就等着我们给他们一条活路。无论查到谁，查到哪一条线，都希望你能够理解。我的任务我清楚，不是我的任务我也清楚。曾将军没有必要打这个招呼。那就好。北平民调会掌管着民生物资的购买、调拨、管理、发放，都是由马汉山主管。昨天我们请教了方步庭行长，明白了财政部中央银行的拨款，都是由北平分行金库副主任崔宗实先生一手走账。2个具体经手人，现在都在这儿。崔副主任，把你经手的账目，现在向5人小组做一个详细具体的汇报。
拜托，把我的椅子也撤了，我不能让马局长一个人站着。当时的国民党官场流行一条规则，曾被杜月笙总结为吃2碗面，一碗是场面，一碗是情面。无论何时，只要能顾全场面，讲情面，大家会高看一眼。崔中实虽然是金融界的，可交道打的都是官场。这时先端出了2碗面，人虽然站着，脚下踏的却是不败之地。崔副主任，现在你可以说了吧？我不知道该怎么说。现在是国家战争时期，我们央行不得已要执行国府下达的额外任务。杜总稽查是经济学专家，王主任秘书更是我们的金融专家。你们知道，银行是负责市场金融流通的，可现在无论是货币和物资的流通比例，还是支撑银行货币的押库黄金，我们的金融都无法流通了。临时调配委员会也好，物资管理委员会也好，实行的都是管制经济。凡是管制经济，都不是哪一个部门可以说得清楚的。今年4月份开始，临时调配委员会和物资管理委员会的账，都是委托我们代管。可是，请5人小组的长官们听清楚了，我们只是代管走账，具体物资我们是连看都看不到的。他说的有道理，崔副主任，但是这也并不妨碍你把账目上的事情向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虽然只有3个多月，可是2个委员会的账目已经堆了一间屋子，牵涉的也有好几10个部门，而且有些直接牵涉到军事委员会的军费开支，央行总部曾经有明确纪律，有些账是不能向任何部门透露的，除非有中央军事委员会的命令，而且要有蒋总统的签名。你这是拿蒋总统来压我们啊，崔副主任，我看你不像是个搞经济的，倒像是个搞政治的好手。你是不是也有什么背景啊？马汉山副主任有军统的背景，你要有别的背景，不妨说出来。是中统的，我们就去请示陈部长；有军统的背景，我们就去问毛局长。不用藏着掖着，来欺骗一些不知内情的人。方孟宏同志，从今天起，你就是中国共产党的候补党员了。方孟宏同志，虽然你也是正式党员，但由于工作的特殊性，我不能带你参加任何党的组织活动。你希望学习的任何党的文件，暂时都不能看。你知道的越少，就越安全。曾克达已经感受到了自己一箭双雕的效果，他喜欢这样的沉默，沉默的越久，效果越好。崔副主任啊，都是为党国效力，真有什么就告诉他们呗。国民革命不是靠哪一拨人就能干成功，更不是哪一拨人就能说了算。
王主任，您是央行总部的，直接管着我们北平分行。我现在郑重向您提出，请央行总部立刻调查我的身份。我崔中实就是央行属下一个职员，如果还有其他别的政治背景，请央行立刻开除我。杜总稽查，你是我们的召集人，我们到北平到底是来干什么？这是哪出跟哪出啊？啊，查账就查账嘛，这怎么还查到了中统和军统呢？崔副主任，你就把走账的事儿跟我们大家说一说嘛。在央行总部查清楚我的政治背景之前，我不宜再说任何话。我要求退席。不得无礼。是。方大队长，清查物资账目，将来都是你来执行。今天让不让崔副主任走，由你决定。我的办公室在北平分行2楼，我的家在东中胡同2号，你们随时可以来找我。崔副主任，我们就走了。战事平息了，学生们都散了。啊？哪能都散了啊？东北的学生暂时是劝回去了，但是明天一定要给他们发粮食。那个崔副主任怎么走了？北平分行的账簿查了？其他的事情呢，先都别提了。明天到底能不能给东北学生发粮？马局长，徐局长的话你都听见了。我听见了，但是你要知道啊，给15000人发粮啊，总得有个时间去安排吧。谁去就得我去，对不对？我现在不知道，我是继续留在这儿接受调查，还是准备去发粮？当然是去调拨粮食。副总司令可是已经发了狠话，如果明天还有学生再到华北的剿总门口去游行，他就立刻辞职，让蒋总统亲自指挥打仗好了。那我现在是不是可以走了？方大队长，北平分行的账，你们暂时先不用去查。从明天开始，专查民调会的物资仓库，先查粮食，拿着他们的购入和调拨账目，一个仓库一个仓库的查。好。我们这个会还需不需要继续开下去？这样的会还需要继续开吗？查账目，查物资，抬出棺材，再开会也不迟。散会。现在是最好的时机。方梦敖已经怀疑上崔中实了，马上让何小姐去接触他。好，已经安排了就最好。听他说些什么，记住原话，一句一句告诉我。教授，注意自己的安全。队长，开车开慢点。队长，队长小心！笑了吧？你知道你在哪里开车吗？这是北平，是住着200万人口的城市。
不是在天上，不是开飞机。你开那么快就不怕撞到人吗？我刚才开的有点快吗？队长，确实开得太快了。有本事才开这么快吗？大哥，你刚刚那圈是怎么转的？转得太棒了，回去教教我。找我有什么事情吗？不是找你，是谢你。你今天去抓马汉山，同学们都传遍了，还夸我呢。大哥，今天你哪都不许去，就回家，我和小玉每人做2道菜答谢你。你小哥在家吗？我们是请你，可不请他。就问你他在不在吧。在家，他每天晚上只要不出勤，都要陪他爸吃晚饭。那这样，他们吃他们的，咱们吃咱们的。我还要请何小姐给我上一堂在北平市内怎么开车的课呢。上车吧。太好了，走。曾可达怀疑小崔是中统军统。王主任，我身边不会有这样背景的人。如果连央行总部也这么想，那就把我调走，把北平分行人马都换了。天不塌，北平分行就不会塌。小崔扛得住事，希望王主任和央行总部能相信他。我知道，需要见面的时候，我会直接去顾维钧大使的宅邸去见你。你也可以到北平分行来啊，没有什么可怕的。好，好，再见。你怎么看？至少可以说明，不管中统、军统，还是铁血救国会，没有人怀疑崔中实是共产党。行长，我们是不是多疑了？多疑吗？曾可达心机深呐。他在会上说崔中实是中统、军统的人，孟敖就在身边。他是说给孟敖听的。孟敖会相信吗？孟敖这孩子从小就心眼实，像他妈。别动，你立刻去找崔中实，让他尽快把账全部清理出来，交给你。跟他打招呼，不许再和孟敖见面。我晚上就去找他。大爸、爸、小妈，我把大哥请回来了。我们回来了。你们来了。妈。孟敖，我知道你尊重我，尊重我们女人。可是我毕竟只比你大3岁，今后就叫我姨吧。好，姨。不行，我们都叫小妈，凭什么你一个人叫姨啊？小玉，你说是吧？不对，我觉得孟敖大哥叫程姨做姨很好。啊，我明白了，他这是随你叫呢，是吧？这倒也是个办法。那我以后就随何小姐叫了。你们这些人事情真多，说什么干嘛都要扯上别人。我们可从来没把你当做别人，进了我们家就是我家人了。小妈，你说是吧？咱们本来就是一家人嘛。小月，你过来，我教你一个对付坏丫头的办法。过来。小玉，我这大哥可坏了。来。
赶紧去和何校长谈谈了。嗯。玩笑开得有点过分了，对不起，小雨。下回不要开这样的玩笑就行了。那罚我吧，姨，我给大家做西餐，家里能做西餐吗？你们什么都不用做，中西餐谁也做不过我。木兰，你和孝玉带上大哥去你房间看看，什么时候叫你们，什么时候下来吃饭。快去吧。不许生气了，陪我大哥去参观我的房间吧。走。给我备车，今天留他们在这里吃饭。我现在就去何副校长家。大哥，你好像有点害怕了。瞎说，害怕什么？女孩的房间呀。说对了。更瞎说了。我能害怕吗？多好的男子汉呀！ This is gentleman. Do you understand? Gentleman and a knight. Do you agree it? Where's the toilet? 你太煞风景了。小嫂，叫木兰来帮厨吧。木兰能帮什么厨？我知道姑父的意思，也知道行长的意思。平日里都是姑父辛苦，今天就别忙活厨房的事儿了，也别管他们的事儿了。我不管，今天一切都听小嫂的。我上楼以后再让木兰下来，就让她在这待着，不要上楼。木兰，快点下来帮忙！木兰，我忙不过来了，
快点下来！快去吧。来了。孟伟啊，和学生代表谈完了。我吃黄瓜呢。是，都是些无家可归的学生，是该多体谅他们的心情。啊？你要去崔副主任家？告诉行长了吗？孟伟啊，这个时候是不是最好别去了？好，一定要去就去看看吧。孟伟，该说的说，不该说的不要感情用事。好，不用回来了，好好做好善后。好，可不可以坐下？当然。可不可以抽烟？当然。37年咱们分开的时候，你才14岁吧？今年已经25岁了，10年了。我跟家里没有往来，你们都长大了，都变了，我却一点也不知道你们的情况。我下面问的都是闲谈，你知道就告诉我，不愿意也可以不回答，好吗？你见过共产党吗？你见过共产党吗？我知道这么问让你为难了。共产党也不会把这3个字写在脸上，写在脸上的也未必就是共产党。北平的学生多数都倾向于共产党，你是进步青年，很有可能见过共产党。你可以回答我，也可以保持沉默。我能不能也问你一句？我能问你，你当然也可以问我。你见过共产党吗？见过。你怎么能肯定你见过的就是共产党？我当然能肯定，我见过的人佩服的不多。抗日的时候，我在空军服役，我只佩服陈大德将军。一个老头退了役，竟能拉起一支世界上一流的空军飞行大队，让日本人服，
让中国人服，让美国政府也服。那之后我再没佩服过什么人，直到几天前，在南京特种刑事法庭上，我碰到一个死刑犯。共产党。你怎么知道的？你自己说的。我可没说那个死刑犯就是共产党。那你就告诉我，你见过的谁是共产党？你猜的没错，我见到的共产党，就是在南京特种刑事法庭上被判处死刑的那个人。一个空军作战部的作战参谋，多次将特密军事情报在第一时间报告给他的上级，隐藏了10年。最后要不是自己有意暴露自己，别人还发现不了他。我佩服。你就不想知道我为什么要佩服他吗？他隐藏得很好，因此你佩服他。不对，他是一个真实的人。还有，他不自私。你怎么知道他真实？怎么知道他不自私？是不是你应该回答我了？你还没告诉我，你见没见过共产党？我肯定见过共产党。正像你说的，他们也不会把那3个字写在脸上，因此我也不知道我见过的人里哪一个是共产党。你不相信我说的话？无所谓相信不相信，一开始就说了，只是闲谈而已。我又不是专门要找共产党的。耽误你这么长时间，再问你个问题。7月5日，到北平参议会抗议。今天到华北剿总抗议，你和你的同学去了没有？全国都在声援，我们北平学联当然该去。你和木兰把我的车拦下来，把我叫回来，需要干什么？当然是希望你查贪腐，帮学生。那我当然是应该走了。北平那么多学生、教授、老百姓正在挨饿，我晚上还是得带着大队去监督民事调配委员会是不是在准备发粮。抱歉，耽误你那么长时间。大哥，他们可在底下为你准备晚餐。自己吃着好的，却高喊着要帮助挨饿的人，太不真实了吧？是何校长吧？我是谢培东。啊，谢先生。何校长好。啊，你好。请问一下何校长，我们行长到府上了吧？啊，到了，在这儿呢。请我们行长听个电话。好，你等一下。谢谢。
行长，你听着就是。好。孟敖已经走了，他们两个谈的好像有点不太投机，有点不欢而散。你准备跟何校长说的话，现在看来似乎不易讲了。这央行总部怎么这么多的事啊？好的，我马上回去。哎呀，本来想跟你好好的聊聊，这不又催我回去了。官身不自由嘛。财政部、央行又在催币制改革的方案了。我跟他们说，我的那份方案正在请您修改。他们很看重，再不改革，真就是民不聊生了，救民水火，只能靠齐苍兄这样的大家了。什么大家？无非是看在我有几个美国朋友和斯图雷登大使能说上几句话而已。币制改革，银行有准备金吗？啊？那些垄断了市场的财团，愿意拿出物资来坚挺市场啊？没有这两条，写什么币制改革方案？一针见血，您就围绕着这2点，帮我参考参考我那个方案。币制无法改革的方案，既无法改，还得做方案。你不明摆着是弄虚作假吗？你这个忙我帮不了，帮不了。真的，那我们就改日再说。我先告辞，过1、2天我再来看你。哎，李妈，哎，帮我送送方行长。完了你就回家吧，不用了，没什么事。那我先回了。我这腰腿不好，我就不送你了。您呐，抽时间到国外去治疗治疗啊。啊，那我先走了。走好，走好。程姨、木兰，我回去了。饭都做好了，怎么就走了呢？我大哥呢？走了。走了？什么时候走的？我们怎么都不知道？说好了吃晚饭，他怎么会走？是不是突然接到紧急任务，赶回去了？电话都没响，哪有什么紧急的任务？要走也不会招呼，也不跟我们打一声啊。谁得罪他了？别瞎说，谁会得罪你大哥？就我跟他在一起，当然是我得罪他了。程姨，我先回去了。东北学生事儿你不管了？别吭声了，他家住得远，我找车送他。爸，木兰，从今天起，你再掺和你大哥的事儿，就不要出这个家门。侯局长。徐局长安排你们来的。是。那就好好的执行。是。去找好了，我真是的！你们方行长的爸爸可也在那里的。崔婶儿，是我。崔婶儿，是我。哎呦！
方副局长啊，快点进来！哎呦，方副局长，方副局长啊，你来的正是时候啊！我们老崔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啊？家门口都被警察看起来了，别人不知道，你是知道的呀。我们老崔可真是行长的人呀！哎呦，方副局长啊，快点进来！哎呦，方副局长啊，你来的正是时候啊！我们老崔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啊？家门口都被警察看起来了，别人不知道，你是知道的呀。我们老崔可真是行长的人呀！这位央行卖命，卖的都要被警察看起来了，这算啥事体哦？保平搿地方真的不好再等下去了，侬正好来，您跟行长说说，明天就把我们老崔调回上海去，好吧？烦不烦呐？还不让方副局长进屋？早烦了。那方副局长来了，就跟行长说说呀。你要再在这个地方的话，我明天就带着孩子，我们先回上海去。好了好了，你去忙吧，去忙吧啊！说呀。这么忙，你还来看我？进屋说吧，崔叔。崔叔，我还没吃晚饭呢。哦，就半碗粥，半块棒子面饼。没事，我吃这个就够了。好在都是干净的，我去给你拿筷子。不要这么麻烦。崔叔，家里真这么困难？博琴和平阳可正在长身体。行里给我的薪水是不少，可法币再多也赶不上物价呀。可你是央行北平分行的金库副主任，手里没有美元外汇，人家也不相信呢。我手里当然有美元外汇，可那是行里的，不是我的。现如今，中央银行像崔叔这一级的官员还这么清廉，我相信你，人家可不相信你。崔叔，有些时候，好人做过了头，未必有好结果。你说的对，你来之前，你崔婶还跟我吵架呢，一口一句我把黄金、美元都拿到外面去养女人了，我怎么说得清啊？哎，就让他猜疑吧。孟伟，怎么了？吃了不舒服吗？吃崔婶做的东西怎么会不舒服？我只是想到前不久一位议员说党国那些将军的一番话了。对比崔叔，心中有感。什么话呀？我可不能跟他们比啊！是他们不能跟崔叔比。想不想听那2句话2句什么话？笑话吧？是实话。总统请了几个议员去征询意见，无非以示开明而已。谁知那个议员当真了，当着总统骂那些带兵的将军叫二如将军。总统就问何为二如，他说：挥金如土，杀人如麻，岂不是二如将军？是实话。无奈人家最不愿意听的就是实话。我愿意听实话。崔叔，你帮我爹这么多年了，无论行里的开支还是你家的开支，你都是精打细算。行里的人可没有对你少怨言。现在，连崔婶这么好的女人都开始埋怨你了。
你这样做为的是什么？行长是信任我才让我管了钱，我当然应该这样做。不这样做，我还能哪样做？可是，在南京，你对有些人也是挥金如土啊，就没有心疼过？当然心疼。央行的钱就是国库的钱，一分一厘都是民脂民膏啊。可是你不给他们行吗？别说是我，就是行长，你今天不给，明天不给，后天就撤了你，换上一个愿意给的人。我爹我知道，可对于崔叔你，我还是不明白。家里的日子如此清寒，还担着这么大的干系，为什么还要做这个金库副主任？孟伟啊，我的身世你也知道一些，父祖辈没有给我留下家当，砸锅卖铁供我读我兰财会学校，遇上了贵人就是你爹，在上海便给了我银行职员的位子，带我来北平又让我当了这个金库副主任，你现在问我为什么要干，我怎么答你啊？我不干，我又能去别处干什么呢？崔叔，你明白你现在的处境吗？我明白。能说给我听听吗？有些能说，有些不能说。把你能说的说给我听。为了行长，也为了你，更为了我和孟敖的交情，这次去南京活动，我被人怀疑上了。加上北平民事调配委员会和军方物资管理委员会的账是我在经手，这里面有贪腐，我必须要接受调查。上面的人厉害啊，竟然让孟敖来查我。这一坎虽然难过，但是我不怕。行里没有贪，我也没有贪。他们查到一定的时候，不会真的查下去。现在我过不去的只有2道坎儿，说出来你也帮不了我。我帮不了你，我帮不了你，还有谁能帮你啊？谁也帮不了，我听天由命。崔叔，我现在跟你说真心话，你也得真心听进去。我不管你身上担着多大的事，就冲这几年你一直对我大哥好，尤其这一次，你拼了命在南京活动救我大哥，我一定会帮你。崔婶跟你可没有过好日子，还有博清和平阳，为了他们我也会帮你。能把你过不去的2道坎告诉我吗？我说，你就是帮不了我，也得藏在心里，不然你就反而害了崔叔，也害了我一家。大不了你是个共产党，还你情我也救你。我现在什么也不能说了，就凭你刚才那一句话，吓也要把你崔婶吓死。话都已经说到这个份上，你还不能告诉我吗，崔叔？我告诉你，第1道坎儿就是行长。说下去。昨天我回来，行长对我的态度明显变了。我想了一晚上也没想明白。
今天上午去5人调查小组之前，行长对我说了好些我听不懂的话，但有一点我懂了，行长在怀疑我。孟伟，什么坎儿我都能过，过不去的就是行长对我不信任，这你帮得了我吗？问题记在我爹身上，我答应了，就能帮你。说你第二个难处吧。第二个难处，你真就帮不了我了，因为这个人是徐铁英。门口，你们局里派的警察你看到了。昨天徐铁英派孙秘书到火车站来接我，你也在。刚才你不是说到那个议员骂那些将军们的话吗？我现在就告诉你，你的这个新任顶头上司就是个二如局长。当然，他不会像别人那么招摇，现在就挥金如土。可他开的口比好些人都大，不为现在，是为了将来能够挥金如土。他杀人从来就没有眨过眼，现在又兼了个北平警察局长和警备司令部的侦缉处长，他杀人就更容易了。共产党他会杀，可只要与他无关，他未必会杀。但有一种人他必然要杀，就是挡了他财路的人。孟伟，现在好些人的财路都在崔叔手里管着，哪一天我要是顾不过来了，就成了挡了别人财路的人了。以前有行长罩着我，别人未必敢动我，可现在连行长也怀疑我了，别人杀我就是迟早的事儿了。到了那个时候，你崔婶儿还有薄情平阳，还望你多照看点儿。崔叔，我只说一件事，你做到了，我拼了命也帮你。我大哥是个性情中人，也是一个难得的好人。我只要求你，今后做任何事情都不要再牵连到他。崔叔，我们今天说的话到此为止，你明白我明白就行，不要再让第三个人知道。你对孟敖和孝玉的交谈怎么看？先说肯定的吧。孝玉这孩子肯定不是共产党。下面只是我个人的看法，可能会跟行长的看法有所不同。都同了，还叫你谈干什么？哼，那我就只身露见了。方敖也不是共产党。何以见得？他要是共产党，
他为什么还要找共产党？陆毅，你也听了，孟敖这孩子，他不会装假。那我就不明白了，看不出来了。你还是老实了点啊！你怎么就不想想，孟敖怎么会突然问共产党？你见过共产党吗？为什么？曾可达的话起作用了。孟敖在怀疑崔中实了，怀疑他不是共产党。行长，那就不要让孟敖再跟崔中实有接触。崔中实是不会再主动接触孟敖了，可挡不住孟敖要去看他呀。好在是徐铁英以警察局的名义盯紧了崔中实，倒也不是怀疑他是共产党，是盯上了他那20%的股份。前方的仗不用打，后方就已经败了。你把昨天晚上崔中实和徐铁英的谈话再放给我听听。行长稍等。你知道，今天没有学生被抓进去吧？全国各大报纸都已经报道了，他们也不敢不收两个。那你没有去吧？没去。今天各大学去的教授不多，听说正商量着联名上书呢。不只是东北的学生，现在是北平各大学的师生都已经很多天没买到配给粮了。抗战苦了8年，抗战结束了，还在受苦。先生，听说财政部正在酝酿什么币制改革，你跟王永武部长是同学，能不能真的拿出一个切实可行的币改方案？有什么切实可行的方案？你也是研究经济金融的，你认为改得了吗？难，我也不能眼看着法币一天天变成废纸吧。今天的物价已经涨到2300万法币1担粮了，老百姓活不下去了，许多公教人员也都活不下去了。是。你回来之前，方行长他来过，也提起过这件事。他提到过币制改革。他是央行的人，他最清楚国民政府的家底，拿什么来搞币制改革？他是什么意见？他希望我帮他搞一个币制不能改革的方案。哼，哎，先生。我说一句不该说的话，您不要生气啊。你说，你说。和方不停这样的人交朋友，您不觉得有损清誉吗？是，我
说错了。金伦，我也正有件事要问你，你要跟我说心里话。先生，请说吧。你是看着孝玉长大的，你觉得孝玉长大了吗？在先生眼里，在我眼里，孝玉永远都是个孩子。现在还是孩子。可是，孝玉在别人眼里已经是大姑娘了。你知道方慕婷今天来我这儿是想跟我说什么吗？不是叫先生帮他跟上面说一下，不要搞币制改革吗？那是另外一个话题。他是想来跟我谈一谈孝玉的事儿，想来跟我谈谈儿女亲家的事儿。他提出来了吗？请进吧，在里面等你呢。刘云同志离开北平了，今后我负责跟你联系。进来吧。先生的话我不太明白。你跟我说话不要这个样子。那我能什么样子啊？现在的青年都在追求自由，包括孝玉，我没有权利过多的去干涉他。你心里还是明白吗？你也还是一个青年，怎么就不追求自己的自由？这几天，小玉竟往方家跑，你知道不知道？我也姓刘，今后你就叫我老刘吧。我还是叫您刘叔吧。以前我对刘云同志也这样叫。我是从解放区来的，工农出身，看着不太习惯吧？刘云同志说了，知识分子就应该向工农学习，往后刘叔多教教我。那我跟你一样，也得好好的向工农学习了。坐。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延安抗大毕业的，国民党不承认，我也是大学学历，算个知识分子了。其实学历不重要，重要的是我要向您学习斗争经验。互相学习。时间不多，我们抓紧谈。他那个大儿子方梦敖到北平以后，听说在学生中影响很大，你对他应该有所了解。现在牵涉到了孝玉，其实也牵涉到你。我现在就想听听你的真实想法。自己第一次听到恩师把自己和何孝玉连在一起说，梁经纶真正心事纷纭了。面对这个一直慈父般关爱自己的先生，他有太多的内心挣扎。这么多年，自己的秘密一直瞒着他，他也只能继续瞒下去。那个方梦敖我没见过，倒是听说了他的不少传闻。国军空军的王牌飞行员，抗战还不错。前一项因为命令他的大队不轰炸开封，上了特种刑事法庭，后来被判了无罪。不知道为什么被国防部给看中了，派到北平来查贪腐。
牵扯到国民党上层，牵扯到方家，背景都十分复杂。我也不希望孝玉在这个时候跟他和他们家有太多的接触。刚见的方宝是，印象怎么样？很难说话，很难沟通。他一上来就问我见过共产党没有，我当时就紧张了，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你是怎么回答他？我只好反问他见过共产党没有。于是他就生气了，是吗？您是怎么知道的？我呢，跟方家是世交。那个时候，孝玉的妈和方梦敖的妈关系也很好，两家的孩子因此常在一起。方梦敖在孩子里年长一些，对他弟弟、对木兰还有孝玉都非常好，所以孝玉的妈呀，就经常夸他是个懂事的孩子，有出息。可这都是10年前的事了，10年了。这个方梦敖就因为妈妈、妹妹被日本人炸死，他一直不跟他父亲往来，也不认这个家。一个人在外面生生死死的，自己也不成家，这样的青年，又是现在这个时局，让人不放心呐。那先生想让我跟孝玉谈些什么？孝玉也是从小就没有母亲，或者做父亲呢，有些话不好问。你是不是从侧面问问他，问问他，他对方梦敖印象如何？这个时候，只有你能够开导他。你开导他比我管用啊！我试着跟他谈谈吧。不是试着谈，是要真心的跟他谈呢。我已经去了电话，小玉今晚会回来，你呢就在这儿等他，等他回来，今晚就跟他谈。是。先生，您放心上楼去睡吧，我在这儿等他。等等他，好好跟他谈谈。那你不用管我，谈谈。小玉同志，我把情况都告诉你。方梦敖同志是我党单线发展的特别党员，原先一直跟他联系的那个同志现在不能跟他联系了，他当然心里焦虑。他问你见没见过共产党，就是这种情绪的表现。你见过共产党吗？北平的学生多数都倾向于共产党。你是进步青年，有可能见过他。我下面问的都是闲谈，你知道就告诉我，不愿意也可以不回答，好吗？刘叔，我不知道下面该怎么跟他接触了，请求组织另外派个人去接触他吧。
严先生，你那个方案所需要的资料找到了，赶快到图书馆来拿吧。今天太晚了吧？我还在等何小姐呢。立刻来吧。你那个方案有了答复，是正面的答复。职业的经验让他有一种直觉，严春明的兴奋背后好像隐藏着一个很深的计划。严春明察觉不到，他察觉到了。你不能这么想，这个任务是刘英同志经过深思熟虑后做的决定，我无权改变。我们也曾交换过意见，这个任务对你来说是艰巨了一些。可是除了你，没有第二个人能去完成。何况学运部梁经仁同志他们那边也给你安排了同样的任务。不要有压力，组织上也不会给你压力。你的任务很简单，就是接触他，发现他可能有危险情况，及时向我汇报。汇报的方式还是先通那个电话。这里不能常来。最重要的一点，你务必记住，你是以学运工作部那边交的任务去接受方老的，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是刘云同志和我交的任务。今天回去，梁教授就会问我情况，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像回答我一样去回答他，很难接受，很难沟通。刘叔，我总觉得让方梦敖同志这样下去，他会有危险。放心，组织上在一直关心他。那我先回去了。小雨同志，第一次见面，话常好，月长圆，人长寿。小玉，因急事我出去了，约1、2小时便回。到家后忘了等我一谈方家的事，累了便在沙发上小憩。注意休息，注意身体。梁经纶。一部共产党与国民党地下工作斗争史，长达数十年。其中一类人极其特别，因此被中共党史称为特别党员。因其特别，背景极其复杂，原因极其复杂，在记述他们时，便往往语焉不详。方梦敖就是特别党员中的另类典型。何孝玉也是特别党员中的另一类典型。
现在，因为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国民党政权长期斗争已届决战阶段，命运将这2个特别党员连在了一起。花何时常好，月何时长圆？人何时长寿？不是说好保证11点到站吗？啊，你们看现在几点了？党国的专列都迟到，这像什么话呀？要这个调度主任有什么用？我去看看。哎，我问你，车站调度室是怎么说的？啊？不是，南京那边怎么说的？我告诉你啊，今天晚上粮食运不到，明天你们自己到警备司令部报道去。哼，混账王八蛋！你平时不干事啊？刀架在脖子上了，死不行的东西！编一队。哎呀，我看着你们就高兴，弟兄们，今天晚上恐怕你们要辛苦一点了啊！上面都交代了，今晚听老站长的。好，先派2个弟兄去调度室，把调度室主任给我抓来。另外啊，其他的弟兄严阵以待，听我的命令。到时我说抓谁，立刻就给我抓啊！明白。嗯，跟我来。是。局长，局长，我把这个调度主任给你请来了，你亲自问他。你是主任呐？我就是。抓起来！啊！哎呀，马局长有新命令。哎，等，你让他说，说。我刚接到电话，说运粮食的专列要12点才能到，还说这车上的粮食大部分都是军粮，要等到国军第4兵团他们的运输车队到了之后，我们才能。什么？军粮？第4兵团什么车队？乱七八糟的！你跟老子说清楚了。一共2个电话，第一个是天津打来的，说这趟运粮的专列要12点才能到。第2个电话是国军第4兵团司令部军需处打来的，说这个车上的粮食有800吨是运给国军的，让我们必须等他们的运粮车队到了之后，然后听见没有啊？那1000吨粮食是我们的啊！他第4兵团还要拿走800吨呢啊！这狗娘养的养子公司，好啊，好，黑的好，敢涮老子！哎，那个方大队长是不是在粮库等粮呢？报告局长，是，他们早就在仓库等着验收今晚运来的粮食。局长啊，我把那宵夜啊、茶呀都准备好了。混账王八蛋！我谁让你说这些呢？赶快打电话，请方大队长他们大队马上到这儿来。你就告诉他，你就说第4兵团要抢学生和老百姓的配给粮，赶出去！局长，我能不能不说国军第4兵团来抢粮啊？来，给我拿把枪来。交。你给我拿着。局长，拿不拿？我拿。我告诉你啊，这枪可上膛了。12点前，方大队长他们大队要不到这，你就自裁吧。局长，12点钟之前我肯定把方大队长请来。局长，这个我不会使啊。快点去啊！是，你快给我打电话去。你
过来，把车队调过来，开到大门口去，把大门给我堵上。如果今天晚上第4兵团的拉粮车进来1辆，我告诉你，你也自残去。走吧，快，跟玩去，快！哇，先松开，弟兄们，今天晚上恐怕要有一场火拼呢。不过你们放心啊，我给你们站长打好招呼了，出了事儿他顶着。如果事儿闹大了，我会亲自给国防部郑介民次长打电话。所以你们就放心大胆的积极配合稽查大队，跟他们干。我这个人呢，你们也了解啊，不会亏待军统这帮弟兄。老站长您放心。今晚这些兄弟都听您的。好，拜托了。我那个马扎呢？在棚子底下。你去，把那马扎给我拿来。好不好？是。啊。我问您，这列车进哪个道？第2道。你把马扎给我放到铁轨中间去。马局长，摆在那铁轨上。哎，娘的扬子公司！老子今天晚上就跟你们干上！知道。方大队长，您看这大暑热的天儿，长官们这茶总得喝一口吧？您老就下个命令吧。问你，你得说实话。大队长问，属下一定说实话。你不是我的属下。这些东西平时都是供应给谁的？都是供应各党部和政府机关局以上长官的。知道了，你们出去吧。是。奇了怪了，是不是北平的水有问题？你们什么时候这么老实过？没一个人说话。
队长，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呀？你要是遇到什么困难，就跟我们说，这不能什么事儿总让你一个人担着呀。什么困难？特种刑事法庭都过来了，还有什么事担不了？我说该记住的事儿不记，一个个琢磨我干嘛？没心没肺。问你们个问题，你们回答。今天本该是什么日子？你自己说吧。报告队长，今天是我原定的婚期。队长，这不大家突然被派到北平来了吗？我耽误你了。刚才大家都听见了，这些东西是专供北平局以上那些人享受的，我们不吃，百姓也没份儿。常武的婚期延迟了，今天晚上这酒还是要喝。我们把酒打开，为常武和新娘干一杯。喝完之后，我带你们出去打一仗去。好，开酒！大圣，哎呦，好嘞，哎，都有了吧？有了。花长好，月长圆，人长寿。喝呀！是。刚接到消息，今天晚上11点，从天津运来的一列本该配给给东北学生、北平学生教师的1000吨粮食，国军第4兵团要拉走800吨，公然抢夺民食。我们现在就去车站，一粒粮食都不能让第4兵团的人拉走。听我的命令，常务、袁刚，到！你们2个留在这里，其他的人跟我走。是。队长，队长。队长，我明白你的意思，无非就是咱们跟第4兵团的人去干一仗。队长，我陈长武不要这样的照顾。队长，我也不要这样的照顾。行动有危险，更该一块去。我家里有老娘，咱们哪个弟兄家里没有亲人？如果您坚持不让我去的话，不如现在就让我退伍滚蛋吧。起因祸福必趋之。好，出发！马主任，您看，这车马上就来了。王一航，局长，我在呢，我在呢。国防部经济稽查大队呢？现在还没到12点呢。方大队长说了，12点前他准到。哎，什么国防部经济稽查大队？哼！识相啊！现在走还来得及啊！不走你们就等着。好，我们等着。戡乱救国时期，敢和我们抢军粮，我倒要看看来的人是谁。找死的东西！混账王八蛋！你刚才骂谁呢？啊！你一个小小的中校，我告诉你，你们陈副总司令都不敢骂我，知不知道？嘿，你骂我，你再骂一句啊！马局长，你喜欢骂人，我们还真没工夫陪你。哼！与共军决战在即，敢和我们抢军粮的，
我的任务只知道抓人杀人。好啊，那你现在就把老子抓了，你过来抓，你怕呀？啊，你个狗日的，你抓，你怕，你抓，你都别动！国防部保密局都别动！李连长，把他们些给我缴了。是，一百的过来。告诉你们了，我是国防部保密局。走，拿回来，快！告诉你们了，我们是国防部保密局，还敢动手，知道后果吗？枪毙！抢夺国军军需，破坏前方军事，什么他妈国防部保密局，都给我抓了！快！好，李连长，把马局长也请到那边去。是，马局长。你个狗日的！啊！你目无政府，目无党国，居然敢抓老子！有种，你向老子开一枪！你开枪！开呀你啊！马局长，我劝你把手放开。我不松！你把你们司令李文叫来，他来了我松手。我们就是受了李司令的命令来的。马局长，松不松手？不松！你向老子开一枪，手不就松开了吗？你开！哎呀！走，快！走！据华北剿总国军第4兵团密报，共军野战军20余万兵力已从石家庄、保定各据点向北平之定兴、房山、良乡、长辛店推进。3至5日，以上4处将与共军发生激烈战斗。北平之共党必将暗中配合共军此次军事行动，挑动学生市民发起反对政府之风潮。曾督察可达务必切切注意，引导5人调查小组平息75、79学生风潮。我是曾可达。可达同志，今天晚上可能会出大事。出什么大事？国军第4兵团突然到了北平火车站，要将天津运来的粮食拉到第4兵团去。方茂敖大队马上也要来北平火车站。马汉山和他民调会的人没有在火车站吗？他们早就在这里了。听说国军第4兵团要拉走那车粮食，就通知了方茂敖。方茂敖大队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好，你们继续观察，有任何情况，随时报告。是。我是曾可达，有急事要向建峰同志汇报。好，谢谢。喂，讲话。我是曾可达，建峰同志，这么晚，打扰你休息了。今天北平学生聚集华北剿总抗议事件影响非常不好，全国好些报刊都做了负面的报道。明天的影响还会继续扩大。讲讲北平的情况。是，建峰同志。今天上午，民调会向5人小组报告，扬子公司平津办事处将会运送1000吨粮食，在今晚抵达北平。这1000吨粮食
是配给给北平的明石，但刚才接到报告，国军第4兵团一个连突然抵达了火车站，声言这1000吨粮食中有800吨是调配给他们的军粮。剑锋同志，我是这样认为的：扬子公司不但掌控了明石调配这一块资源分配，而且还染指了国军军需的军粮分配。这一定是扬子公司拿了央行的借款，却没有把应该配给的明石供给北平。现在我们查缉了，他们便利用国军以军粮为借口，来掩盖他们在明石调配的贪腐。你准备怎么处理？报告剑锋同志，方梦敖带领经济稽查大队已经赶赴火车站。是你让他去的？不是，根据报告，是明石调配委员会直接给方梦敖打的电话。方梦敖带队出发前没有向我请示。方梦敖大队只有20人，他们的安全问题你考虑了吗？蒋经国不问方梦敖的特立独行，反而只关心方梦敖的安全。曾可达有意不立刻回答，以沉默表示自己的情绪。可达同志，有什么顾虑吗？没有什么顾虑。剑锋同志，方梦敖和他的飞行大队在北平的安全，我可以向剑锋同志保证。好，今晚明石调配委员会和第4兵团发生冲突之事，你去处理吧。军心不能动摇，民心也不能动摇。是，剑锋同志。王副官，蒋经国重用方梦敖，曾可达一直心存疑虑，保留有自己的看法，却又担心剑锋同志怀疑自己妒忌人才，既不敢进一步坦言心迹，又不能放手控制方梦敖。今晚发生这样的偶然事件，蒋经国依然如此，听任方梦敖的率性而行。念想至此，他有了主意。长官，准备便服。马局长，您是有身份的人，我们这都是奉军事命令行事的。弟兄们要是真伤着你，我不好交代的。好，行。对呀！怎么的？我不做，你们俩还敢开枪啊？坐下！哼！我数3下，你们要不开枪，你们李司令就他妈是狗娘养的！1、2、3，开枪！开枪！哼！不敢开枪就他妈给老子滚！第4兵团都他妈狗日的！华大队长，你都看见了吧？啊！你看，你到底管不管？管什么呀？这粮食啊，这都是明天等着给学生发的配给粮。今天晚上只要让这帮狗日的给拉走了，那明天一大早，我告诉你，学生就得重新包围华北剿总。那副总司令还得向南京告状。那你们5人调查小组不还得找我民调会吗？都给我加快速度，1个小时之内办完。看到，都听见了吧？啊！再不动手，我告诉你，就来不及了。哼！狗日的第4兵团，你们他妈真有出息，还像个军人样吗？从学生嘴里抢粮，狗日的！
狗娘养的！我他妈倒要看看谁敢动手！都听见了吧？啊！你过来问问他，什么番号、什么职务，骂谁的娘呢？好。哎！他说了，国军第4兵团特务营长啊，戡乱救国时期，抓人杀人都不在话下，说狗娘养的骂咱们，就算客气了，原话。走。国师大先说，什么番号、什么职务，叫什么姓名？尊驾是国防部派来驻京的方大队长吧？我是国军第4军团军需处处长赵广达。赵处长，幸会。幸会。我是国军第4兵团中校特务营长胡安强。方大队长，幸会。7月5号，在北平参议会带兵枪杀学生的，是不是你？我是第4兵团现职特务营长，一切行动都只听兵团的命令，也只向兵团长官报告。那你告诉我，7月5日带兵枪杀学生是谁下的命令？我已经说了，我的一切行动只向兵团长官报告。那好啊，我就带你去见你的兵团长官，当面听听你的报告。哎，别动，队长，别动，别动，别动！别动！别都别过来，把枪放下！放下！哎，这回知道谁厉害了吧？啊，你是不是没见过国防部长官呢？哼，你不是抓人杀人都不在话下吗？啊！方大队长，这几个都得带到5人小组去。那我现在就安排装粮了啊！来，都过来！走，让他们别动！别动！别动！方大队长，那都自己人，民调会的。那你过来，你也过来。啊？那叫咱们俩的，来，快点你啊！这些粮从哪儿运来的？运粮的手续呢？给我看一下。方大队长，我这还用看吗？这不是白天的时候，我向5人小组都保证过，这车粮食是我们民调会在天津购置的。哎呀，这提货大的似的。你的呢？没有。方大队长，上面写的很清楚，800吨。哎呀，这扬子公司，这心真他妈黑了，一家货买2个主。哎，押车的都在那尾车上呢，是不是派人把他们抓起来啊？国强，到，带个人把押车抓过来。是，别动，我走。报告，进来。长官，梁金龙同志刚才一直在和共党学委的人开会，好容易才联系到他。见面的地方安排在雁大郊外。长官，这么晚了，
有一段路得骑自行车，会不会太辛苦了？换便服，出发。是。哎呀，快点，快点，退什么退？快走，快走，快点！哎呀，你不要给我动手动脚的啦！快点！脏死了这个地方！哎呀，马局长，赵处长，怎么回事？有什么问题吗？有什么问题你们两家协商解决嘛？啊！今天晚上我还得赶回天津去呢。我脏死了这儿！哎，我先回车厢里去了。我们走。哎，不要！哎，你什么人啊？敢对我们这么凶？打电话给寇总打电话。你们谁是北平车站的负责人？电话在哪儿啊？啊，孔副总啊！白天你们孔总在电话里说的好好的，今天这1000吨粮食给我们运到，怎么又出了一个第4兵团的军粮啊？还是耍人没这么耍的。谁耍人了？谁耍你了？市场这么萎缩，交通这么困难，国军要粮，你们民调会也要粮，我们上哪弄这么粮去？我告诉你，马局长，我们的生意是和南京方面直接谈好的，你有什么权利指责我们孔总？那好，国防部调查组就在这儿，你现在当场让他说清楚，这1000吨粮食是给我们的，还是给第4兵团的？说吧。行了。是你们给我们打的电话，通知我们今天要有800吨粮食让我们运走。可现在我们的人被国防部的给抓了，这事儿怎么说呀？是国防部的？请问是国防部哪个部门的？回头他们俩问话。我是不会回答他们的。不管你们是哪个部门的，都没有权利让我在这儿回话。你们谁要是不明白，打电话给你们上司，向南京方面问去。就是。韩局长，这车粮食你们还下不下了？要是不下，剩下的我可拉回天津去了。去，我们走。走。把人抓了！好，老实点，别动，什么？干什么？走啊！今晚这车粮食全部运回军营。联合粮明天上午叫5人调查小组出来，白带走，走，走，快走！哎呦，快走！轻点！快走！快走！快走！这什么事啊？快走！走吧，二位。别让！快点！啊，走！你让钱副处长去5人小组。是。喂。华北剿总司令部，我是国军第4兵团，是5人小组杜组长吗？副总司令托我向你传话，团向你严入抗议。我们往前，谁到北平来的？战事搅乱，为什么派人帮我们2场了？不了了，到底是谁给你们的权利？上来指挥吧，5人小组到底要干什么？临时调配委员会，到底要干什么？是贪腐了吗？共军都要打到北平城，即将与共军血战，天动的决上包围我华北，都是军需，到处是特别是专家人质，第4兵团的军粮，抢我们的军粮。中央银行的钱，银行的钱，到底拨到物资供应委员会没有？啊！我们这个时候派人来抢夺第4兵团的粮，银行的钱不买粮，军心何在？得抢我们的粮！你们到底是剿总司令部还是第4兵团？啊？你们的电话局是怎么搞的？我不管。明天早上我们还拿不到那1000吨军粮，就带人把你们院子围了。好，我马上开会。我们5人小组立刻开会调查。喂，内线吗？给我接通曾督察房间电话。喂，
喂，内线吗？曾督察房间为什么没有人接听电话呀？对不起，那就是无人接听电话。何孝玉在昨天是什么时候去见的方梦敖？他们见面以后都谈了些什么？我现在需要知道详细的内容。方梦敖有什么反常的举动吗？可达同志。梁经纶同志，请你先回答我的问题。我还没有见到何孝玉，他去见方梦敖的情况，我到现在也还不知道。等见完你回去见到他，我才能了解。及时了解和掌握方梦敖最新的动向是你首要任务。现在已经是凌晨2点半，你是在昨天白天让谢木兰带着何孝玉去见的方梦敖，为什么不在第一时间掌握最新情况？为什么你到现在还没有见到何孝玉？晚上，我一直在何其藏家等他，突然接到北平共产党学委严春明的电话。说是有重要的指示，叫我去见个面，因此没能等到何孝玉回家及时了解情况。再说，我也不知道可达同志会在这个时候急着要了解方梦敖见何孝玉的情况。好吧，那你先说说中共学委的最新指示。快去找，立刻找，继续找，马上找到曾督察，就说5人调查小组紧急会议在等他开会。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们中央民调会和中央银行心里总该清楚。买粮、提粮的单据可都在这儿，你们自己看看。买粮的单据是北平民调会的，提粮的单据是第4兵团的，粮食是国防部经济稽查大队扣下来的。这3条似乎跟我们中央银行都没有关系吧？杜总稽查刚才说这件事儿我们中央银行清楚。那这2个单子，想看，我也不能看，免得人家以为我们央行真清楚内情。真想看，等曾督察回来一起看。徐局长，您都看到了，物资供应委员会的军粮和民调会的配给粮，居然是从一家公司购买。而且还拿了中央银行的拨款和借款，竟然连1粒粮食都没有供应，天底下哪有这样的事情？简直是岂有此理！一定要查，要彻查。徐局长，您的意见呢？当然要查。这件事还不查，那就真正没有党纪国法了。杜总局长，钱跟账你们财政部尽管查。我们中统跟军警负责抓人，你说抓谁，我就抓谁。马局长，中央银行北平分行拨给你们北平民调会的款是购买1万吨粮。你们购进了多少？是怎么配给的？除了这1000吨粮，其余9000吨是从哪儿买的？杜总呢问的这个问题呢？我得先回去查一下账，然后再查一下这库存粮食，我才能知道。共军的部队已经打到房山良乡了啊！怎么着？难道说我们第4兵团的弟兄得等你们查完账，查完库存才打仗啊？你们第4兵团打不打仗关我屁事啊！啊！
你们今天晚上抢的是我们民调会的配给粮，你知道吗？你们有能耐找国防部稽查大队要去。笑话，这简直就是笑话嘛！马鞍山，我告诉你，破坏前方军事，自然有副总司令和第4兵团的长官找南京说去，反正你脱不了干系。我脱不了干系？哼，那你就把粮食拿走。你看看明天学生会不会再去包围华北小组抗议？你把我话放这儿。如果这个责任你能担得起，你就拉，我帮你装车，你拉吧。岂有此理！简直是岂有此理！徐局长，您兼着警备司令部的职，我现在以5人调查小组组长的名义向你授权，你可以抓人了。杜总稽查也犯不着说气话，有矛盾就解决矛盾。刚才你把责任往我们中央民调会和中央银行推，现在又叫徐局长抓北平民调会和第4兵团的人，人可不是那么好抓的。那也不见得吧。方梦敖方大队长不就抓了几个人了吗？该抓的还是得抓，只要不抓错就行。依我看，就凭这张向扬子公司提粮的单子，就可以再抓人。那1000吨粮食，明明是白天我们5人小组说好了运给民事调配委员会的。那个卖粮的公司，怎么又敢把这些粮食再卖给第4兵团？现在第4兵团反过来责怪我们5人小组，5人小组的人还不敢说什么，这就奇了怪了。杜总稽查，事情并没有那么难办。通知方大队长，把那2个什么公司的人押过来一问，我就不信供不出几个人来。那徐局长，那你立刻命令方大队长把那几个人带到这儿来。方梦敖归国防部管，这个令得曾督察下。我们也都是5人小组的，这个事情我可以干。不过人押过来以后，还是要跟曾督察一起审判。来，接方孟伟副局长。方副局长吗？我是徐铁映。你马上带一队人，找到国防部经济稽查大队方大队长，把他抓的那2个今天晚上押粮的人，马上送到5人小组来。对，马上送到。有些事情，你不理解，我也不理解。我们允许不理解，只要说出来。眼下的局势变化，比你我预料的要更复杂、更快。无论北平地下党是真的也好，是在试探你也好，你现在都必须立刻把何孝玉派到方孟敖身边去了。柯达同志，我十分理解你身上所担负的责任，尤其理解你必须向剑锋同志负责，因此必须调查清楚方毛的真实身份。可是对方毛身份的调查甄别任务，我可能无法执行了。为什么无法执行？根据我刚才向您汇报的情况分析，对方毛的工作，北平地下党已经做到我们前面去了。是情况分析，还是仅凭你个人的感觉？感觉也是来自于分析。前天，共产党北平学委的负责人严春明向北平地下党提出了争取方毛的建议，还受到了党组织严厉的批评。
今天晚上他告诉我，北平地下党突然又接受了这个建议，而且充分肯定这个建议是积极的，是有意义的。这种决定的转变实在是反常。任何人都有可能改变已经做出的决定，共产党也不例外。你凭什么判定，不是北平地下党向更高层做了请示，高层有人同意了你的建议呢？不会。共产党的76指示刚刚传达，明确指出现在不发展任何特别党员。时隔1天，竟然会同意我们发展特别党员的建议，这是明显违背76指示的行为。没有哪个上层敢于更改这种决定。那你认为，北平地下党是什么原因让他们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做出2个截然相反的决定呢？2个原因，一是北平地下党怀疑上我了。第2个原因呢？第2个原因是方毛其实早就是共产党的特别党员，正是因为他们怀疑了我，就只好同意了我的建议，让我去执行所谓的争取方毛的任务。通过我的调查，向你们证明他并不是共产党。